今天作为同行，美国消费者新闻与商业频道的敬业精神深深地打动了我。中国近些年修了多少条跨越国境的铁路，这家美国媒体居然在仔细研究了中国政府的报告和中国媒体的报道后，一条条地绘制了出来。中国的一带一路项目在世界的影响力和对竞争对手的震撼力，从美国记者对这个话题的敬业程度上已经获得了充分的佐证。这些示意图显示了中国铁路运输在亚洲的延伸范围。当地时间5月9日， CNBC 发表的这篇文章在开头写道，虽然很难核实所有这些铁路线的运营情况，但中国政府的公开报告让我们得以一窥中国的一带一路雄心是如何实现的。紧接着，文章介绍了中国在亚洲大陆上正在建设的一些铁路线，其中包括货运铁路和客运高铁。文章先介绍了中老铁路，今年4月，中国国家铁路票务应用开通了从云南省到老挝首都10.5小时全线行程的列车票在线预订。如果一切按计划进行，这条线路有一天将连接泰国首都曼谷和柬埔寨首都金边。据官方媒体报道，过去6个月，中国还开通了通往老挝、泰国和越南的货运列车线路。以下是 CNBC 根据中国政府报告和官方媒体报道绘制的正在规划和建成的从中国西南部的昆明、成都、重庆等城市延伸至东南亚国家的两张铁路路线图。在北方，中国去年开通了一座连接黑龙江和俄罗斯的铁路桥。以下是 CNBC 根据中国政府报告和官方媒体报道绘制的跨越中国北部与俄罗斯边境的铁路线。据官方媒体报道，将煤炭从蒙古国运往中国的一条新的铁路线正在建设中。这是 CNBC 根据中国政府报告和官方媒体报道绘制的跨越中国北部与蒙古国边境的铁路线。还有 CNBC 根据中国政府报告和官方媒体报道绘制的已经建成从中国西安、南宁等城市延伸至中亚和南亚地区的铁路线。安联贸易高级经济学家弗朗索瓦斯表示，铁路对贸易的实际提振效果惊人，铁路运输货物比空运便宜得多，同时比公路和海运快得多。文章说，这些是中国政府一带一路倡议的一部分。一带一路倡议被广泛认为是北京通过发展从亚洲到欧洲和非洲的铁路、海运和其他运输路线来提升全球影响力的努力。与一带一路沿线国家的贸易已经占到中国进出口总额的1/3左右。实际上 ,CNBC 这篇报道还没有提到我们在海外为其他国家修的铁路。从当年的坦赞铁路到今天的雅万高铁，铁路成为各个时代中国人对世界发展的贡献标志。当地时间5月8日下午，印尼雅万高铁首张车票样票成功打印，这标志着票务系统主体功能调试完成，距离票务系统的正式上线运营迈出至关重要的一步。上一期枢密院10号讲了美国要在中东修铁路，对冲中国在中东的影响力。他们说要修一条连接阿拉伯国家和印度的铁路项目。虽然还只是一个意向书，但当今世界唯一超级大国这种时刻对标中国的意识，还真是给足了我们这个发展中国家面子和压力的。其实之前就从华盛顿传出过，美国准备在全球投资大型基础设施项目，以抗衡中国一带一路倡议的消息。当时外交部发言人汪文斌就表示，全球基础设施领域合作空间广阔，各类相关倡议不存在相互抗衡或彼此取代的问题。他说，世界需要的是搭桥而不是拆桥，希望美方拿出实实在在的行动，切实推动世界各国共同发展振兴。在此，我们真诚地祝愿美国的中东铁路早日建成，也给我们这些中国媒体人画一张美国境外铁路示意图和一个表现敬业的机会吧。